践踏台海红线和台独分子眉来眼去，莫迪想连任想疯了吗？无端扣押中国船只，没收意大利机床，印度不怕掀桌子吗？拒绝中国科考船停靠，还把中国订单交给印度，斯里兰卡这是闹哪样呢？在中国的一众邻国当中呀，这印度无疑是相当特殊的一个国家了。在过去几年间，这为了向西方世界递交投名状，莫迪和他所领导的印人党政府主动策划了加勒万边境冲突，引发流血事件，导致中印两国关系趋于紧张。事后，外界普遍分析认为，这印方策划此类事件的出发点是为了转移国内矛盾，吸引民众的注意力。在进入2024年之后，印度也随大流进入到了一个新的大选年。在这期间，莫迪谋求连任的欲望似乎比过去更加强烈。2月29号，这一家印度媒体报道了针对台湾事部门负责人吴钊燮的采访，在舆论上引起了轩然大波。中国驻印度大使馆针对此事发表谈话，大使馆强调，此类采访行为是在为台独张目，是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完全不可接受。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中国唯一的合法政府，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台湾也只是中国的一部分。这不仅是国际社会的普遍共识，也是公认的国际关系基本原则，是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后国际秩序的重要组成部分，在联合国2758号决议当中得到了确认，同时也是中国和有关国家建立和发展外交关系的政治基础。这所有和中国建立外交关系的国家都履行这一政治原则，这也是印度政府的官方立场。而且印度政府还是最先同中国建立外交关系的国家之一。这一番警告在措辞上可以说是相当严厉了。印度媒体针对台湾事部门的采访涉及到了中印建交的基石，这尽管印度政府没有明确表明立场，但就从此次采访能够成型这一既定事实上看，显然是得到了一定的默认，也能从侧面证明印度政府的对华态度相较于过去出现了改变。在台湾问题处于不断发酵的当下，配合英美等大国的部署，践踏中国的台海红线，不由得让人怀疑其背后的真实目的。除了在台湾问题上对手底下人的纵容之外，印度政府在位于印度洋周边的执法活动上也出现了针对中国的迹象了。3月2日，这也根据印度教徒报的报道称，印度安全机构曾在今年1月份在孟买的纳瓦舍瓦港截获了一艘从中国驶往巴基斯坦的船只，并进行了扣押活动。理由则是怀疑这艘船上载有军民两用产品。而在具体的登检活动中，印方人员发现了由意大利方面所生产的数控机床。印度国防与发展组织 IODO 在经过检查后认为，这些数控机床可以用于制造巴基斯坦导弹的关键零件。但这一消息的真实性却相当令人怀疑，就连印度民众都表示不信，表示这个新闻是为了掩盖印度不断下沉的命运所捏造的。因为载着如此敏感物品的船只怎么可能会停靠敌国的港口呢？这同样也有网友表示，巴基斯坦的卡拉奇港如此的接近，这为何还要偏偏挑孟买去停靠呢？这根本就不符合逻辑。更有印度网友分析认为，这篇报道是毫无意义，实际上就是为了莫迪的选举而准备的，通过煽动民族主义情绪来表达反华的立场。而且从另一方面来说，即便印度媒体的报道属实，这艘商船所运输的货品也是中国和巴基斯坦之间的贸易，印度没有任何的权利进行扣押。一旦相关国家启动了对等反制，那么必然会在世界范围内引发扣押潮，届时全看各自海军力量的本事了。试问印度政府究竟有没有底气来掀桌子呢？这姑且不论中国海军，印度军队又能否对付在印度洋常态化巡弋的美国海军第5舰队呢？这个问题的答案，印度人心里很清楚。此外，在地缘层面上，由于马尔代夫的剧烈转向，印度也加大了对南亚小国的内部政治干预，逼迫他们在中印两个大国之间明确立场。这斯里兰卡就是典型的受害者之一。这过去斯里兰卡曾饱受恐怖组织猛虎组织的困扰，在印度介入后更是出现了越反越恐的情况，直到2008年才彻底宣布消灭该组织。但该国在政治立场上依旧是偏向于印度。在去年斯里兰卡方面拒绝中方科考船停靠之后，印度又盯上了中国在斯里兰卡的基建大单。根据印度教徒报在3月1号的报道称，这斯里兰卡方面宣布取消中国企业在斯里兰卡可再生能源设施项目的中标资格，并将这份订单转让给印度企业 Usolo。 报道提到，该项目最先由亚洲开发银行贷款资助，并由中腾微网和天成同创组建合资公司拿下标书，但在2022年该项目遭到了无辜暂停。而在2024年3月1号，斯里兰卡能源部宣布该项目恢复，并且获得了印度方面的1100万美元注资。为此，这印度驻斯里兰卡大使馆发表声明，声称印度对斯里兰卡的援助凸显出了印度对双边能源伙伴关系的重视。尽管印度方面嘴上说的很好听，但印度在基础设施建设上的水平，这所有人都很清楚呀。更别提在可再生能源领域，
中国拥有绝对的技术优势了。因此，我认为这斯里兰卡突然转向，极有可能是遭到了印度政府的官方施压，否则也不会做出这种明显会得罪中国的举动了。印度大使馆在事后的唱赞歌，也颇有一股得了便宜还卖乖的傲慢感。而且从现实情况上而言，印度自身的发展水平就是相当有限的，更别提对斯里兰卡进行援助了。我们几乎可以预见，斯里兰卡的这份基建订单，最终极有可能会因为一些莫名其妙的原因难以展开，变成一摊烂账。但对于印度政府而言，只要斯里兰卡不转向，两国关系再怎么恶化都不会触底，最终吃亏的只会是斯里兰卡人民。